这只狗不宁用呢。小姑娘，它这么可爱，你怎么忍心把它卖了呀？ 拿着，就当我买它了。大哥用不了那么多呀。哎，大哥，你的狗。喂，妈，你这边不用担心了，手术费用我会凑齐的。我把这俩狗狗卖掉，差不多就凑齐了。嗯，你这边好好照顾爸爸，不用担心了。 宝宝，妈妈也不舍得把你们给卖掉，实在没有办法，对不起，千万不要怪我。希望能给你找到一个好人家吧。正道的光照在了大地上，把每个黑暗的地方全部都照亮。坦荡时光，像男儿的胸。